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的创造，我们感谢你的赐予，我们感谢你的安慰以及扶持，我们为生活所有的一切充满着感谢，以及谢谢你所赐下人所不能夺取的平安以及喜乐。今天是8月的第3个礼拜，我们本来在这个主日，我们有要往花东的地方去做一次教会的野外的礼拜但在这一次的计划的当中没有如我们所预期的举行，但我们还是献上感谢，因为暑假将要过去了。虽然没有办法到花东，相信这1-2天、这2-3天的当中，我们能够有更多的时间和我们的家人相聚。主总是要为生活中所有你的一切来感恩、来感谢。主，我们也恳求你特别保守，有一些平常难得放假的弟兄姐妹，他们利用这一次的时间举家外出旅游返乡，如看顾他们的路程，保守他们与他们同在也让这所有的家庭能够从体验大自然的美好与家人的相聚当中，再一次看到你恩典的同在。主，求你赦免我们在过去的1个礼拜或讲话或行事有得罪你的地方。主愿你赦免我们，我们也去赦免那些得罪我们的人。主，让我们的生命不断的被炼净，不断的亲近你、接近你。主，在今天我们带着渴慕的心，再次来到你面前。你说，凡劳苦担重担的，要到你这里，要得到安息。主，求你这时候让我们每一个人放下所有的羁绊，放下所有的愁烦，单单注目在你的身上，要从你的话语重新再一次得力，要再一次与你连接。主，求圣灵自由运行在这个地方让我们能够得到启示，在你的话语当中得到帮助。主，有一些弟兄姐妹或许因为身体的缘故无法与我们在这里一起敬拜，我们恳求你来医治来安慰保守他们。或有我们一些还没有认识你的家人们，不管是他们身体有没有不舒服，或者他们的心灵依旧因着这个世界而忧愁的，主让他们有机会开他们的心，来到你的身边一起敬拜你。主，让我们能够常常为我们的家人、社区我们的社会、国家代求。主，求你看顾在今年我们为没有很多的台风侵袭台湾来感谢。我们也恳求你在将来的这几个月的当中也不至于让台湾受到这台风的一个侵袭。主，在开学快到的时候，求你保守每个孩子让他们能够回归他们日常学习的脚步不管在学习上、在生活上、在信仰上，都能够和他们的身量一起增长，得到你和众人的喜悦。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好，这时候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今天的经文，我们的周报上是写罗马书第10章第9节到第10节。但是罗马书第10章的当中，牧师还是希望大家把这一段经文的脉络，我们可以全部看一下。所以在这一段经文的当中，牧师先来念那如果你手上有圣经的就请你可以翻开那个和合本或现代中文译本罗马书在新约的地方在使徒行传后面就是罗马书了。好，那牧师在这里把今天整10章的经文来念一次。弟兄姐妹们，那牧师念到圣经里面会加上弟兄们，我会加姐妹们，是因为圣经那时候都是父权的时代所写的所以弟兄姐妹们这样念起来会更像在跟我们说话。弟兄姐妹们，我心里所愿的，
向神所求的是要以色列人得救。我可以证明他们向神有热心，但不是按着真知识，因为不知道神的意，想要立自己的意，就不服神的意了。律法的总结就是基督，使凡信他的都得着义。摩西写着说：人若行那出于律法的义，就必因此活着。唯有出于信心的义，如此说。你不要心里说，谁要升到天上去呢？就是要领下基督来。谁要下到阴间去呢？就是要领基督从死里上来。他到底怎么说呢？他说：这道离你不远，正在你口里，在你心里，就是我们所传信主的道。你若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神，叫他从死里复活，就必得救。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经上说：凡信他的人，必不至于羞愧。犹太人和希利尼人并没有分别，因为众人同有一位主，他也厚待一切求告他的人。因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然而人未曾信他，怎能求他呢？未曾听见他，怎能信他呢？有没传道的，怎能听见呢？若没有奉差遣，怎能传道呢？如经上所记，报福音传喜信的人，他们的脚中何等佳美！只是人没有都听从福音，因为以赛亚说：主啊，我们所传的，有谁信呢？可见信道是从听道来的，听道是从基督的话来的。但我说人没有听见吗？诚然听见了，他们的声音传遍天下，他们的言语传到地极。我在说以色列人不知道吗？先有摩西说：我要用那不成子民的惹动你们的愤恨，我要用那无知的民触动你们的怒气。又有以赛亚放胆说：没有寻找我的，我叫他们遇见；没有访问我的，我向他们显现。至于以色列人，他说：我整天伸手招呼那悖逆顶嘴的百姓。愿上帝的话，在今天一样感动着我们。今天牧师所讲的这一个跟大家分享的这一个主题是信心。那我们主日学的小朋友，我们可以到3楼，好，我们可以到3楼。好，那在我们周报里面的第4页，好，牧师有稍微做一个今天要讲到的一个大纲的整理。我们先来看引言的地方。圣经里面关于信心，何谓信心，有很多值得我们可以思考的内容，但其中很重要、密不可分的就是恩典。信心是完全神所赐的恩典。若我们明白这个道理，就会珍视，就会很重视信心这件事，每天用感恩和喜乐生活，在信仰上毫不动摇。这种以感恩所理解的信心，又可以成为使人生发仁爱的信心。好，我们先看到这里，这里所说的就是说，这个信心是什么？这个信心不是我们慢慢去培养的，不是我们慢慢去累积而成的。我们要知道，原来我们的信心，我们之所以对神有信心，是因为我们生命中清楚明白感受，并且清楚明白感受到神的恩典，享受在其中。因为唯有你享受恩典、享受其中的时候，每天你才会用感恩和喜乐来在你的生活。
所以这个信心呢，它到最后可以被称为说是让你的人生有仁爱，因为你感恩神，所以你把这个感谢做到别人的身上，所以这个信心是人能够让你的人生发出仁爱的信心。但是我们来看，如果你不把这个信心看作是神的恩典，我这加两个字，完全是神完全的恩典的话，把它当作说这是我意志上的选择和决定，这时候你就会常常看到，在你信仰上容易陷入两个极端，一个是骄傲，就是不管什么人说我有信心，我有信心，我有信心，可是这种信心一点根据都没有。好，那有时候呢，你会说我这时候有信心，我这时候没有信心。有时候那个信心是在摇摆，神所给人恩典当中的信心是不摇摆的。所以，当我们是把它看作是自己意志上的决定和选择的时候，这种的信心让我们在生活中陷入了骄傲，甚至于有时候在我们生活中，我们觉得没信心的时候，我们就没有了感谢和喜乐。但这不是真的信心，不是神要给人的信心。所以，我们从今天的经文的里面，我们先来看一个，就是罗马书10章9到10节，要先问我们，从这经文当中，我们要来看一下什么是信心的对象和信心的内容。好，在这里说，你若口里承认耶稣为主，经文罗马书10章9节，必心里信神叫他从死里复活，就必得救。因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好，我们再看一下经文哦。你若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神叫他从死里复活，就必得救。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好，所以信心的对象是谁？是耶稣基督。是这个耶稣基督，是对耶稣基督有信心。是为什么对他有信心？因为这个耶稣是你看到神在耶稣的身上，在他生命在他在世的生命所做的，就是耶稣从死里复活了。因为从死里复活，战胜死亡，有了永生的盼望。弟兄姐妹，我们常常看罗马书10章10节，心里相信，口里承认，就必得救。可是你相信什么，承认什么，这个东西却在我们生命中没有被展现出来。如果你相信耶稣基督是死里复活的主，耶稣基督已经战胜死亡了，连死亡都战胜了，世上还有哪一种的痛苦，哪一种的苦楚是他不能胜过的？所以有时候我们传福音的时候，我们告诉别人说，你只要心里相信，口里承认，你就可以得救。在这种的说法里面，我不能说错，但我觉得说这是太过于简单，而且没有付上代价。什么叫没有付上代价呢？牧师有讲过，罗马书他在写的背景的当中，那时候罗马这些的基督徒是受到那个压迫的。你如果说你是基督徒，你是基督徒，你所面对的是牢狱之灾，就是你要被抓进去。那抓进去，我们知道很有名的就是罗马竞技场。那牧师讲过，这些基督徒当他跟这些野兽在搏斗的时候，基督徒往往战胜。人家很爱看基督徒跟这些野兽在搏斗，因为有神的帮助，这些基督徒都赢了。可是这些的囚犯奴隶的当中，不是只有基督徒，有其他还会信主的人。但是问题是，你要赢过对方，你要杀掉对方，你才能够得到赦免。在这个过程当中，人最不爱看的是这种，为什么？基督徒很勇猛，所以那个其他不是基督徒的都没有那些狮子那么勇猛吗？不是，而是在这个厮杀的过程、决斗的过程中，基督徒的选择大部分都是弃械投降。他会跟对方说：“我是一个有永生盼望的人，我已经得救了。”
所以我死后我可以到神那边去。我希望你有机会能够认识神。所以当面对人的时候，在十诫里面也有说不可杀人。所以这些的基督徒，他们大部分选择是不去害别人的生命。所以当我们看到罗马书10章10节说心里相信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的时候，好像是非常非常容易就说出来一句话，就好像我们在讲神的救赎恩典是无价的。什么叫无价？无价的取决是在于神愿意白白的赏赐。可是常常被人认为无价就是不用钱，就是免费，就是没什么价值。好，所以我们在看这个经文的时候，我们要很清楚的知道，在罗马书这里哈，如果你把第9节、第10节里面的你改成我，啊，就是我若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上帝，好叫我从我若口里承认耶稣为主，心里相信上帝叫耶稣从死里复活，就必得救。好，就必得救。这要成为我们在信仰上知道，原来我们信心的内容和对象到底是谁。那第二个，信心真正的信心是要扎于心。什么叫做扎于心？扎于心就是说，我们先不要说扎于心，我们说扎到手指头，有没有？有时候我们有环保筷没有带的时候，那我们去吃饭会用卫生筷，哇，肚子好饿，好久没有吃，那个已经饿过头了，结果那个卫生筷常常一个动作，女孩子比较那个幼齿大概就把那个塑料袋这样撕开，男生有的怎么样？那个卫生筷拿那个这样弄下去，往往那个手怎么样会被扎到？扎到手的时候，哇，那一个刺在那边那这是末梢神经，那种很痛的感觉。那真信心是扎于心，其实这个扎于心，其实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真正的信心，对于我们的心来讲，是有一个挣扎的过程。我们的信心如果神说什么，我们都接受，我们马上就说OK。有2种可能，第一个可能是我们本来就是上帝的妻子，上帝说什么我们听什么，我们不会思考，只要神说的都是 OK 的这个不是。第二个是第二个就是说，真的会扎于心，就是因为我们有自由意志那我们来看这个经文，这个经文在箴言23章26节说：“我儿要将你的心归我，你的眼目也要喜悦我的道路。我儿要将你的心归我，你的眼目也要喜悦我的道路。”在我们的圣诗有一首诗歌叫《圣经好像一面镜子》，还有在新约的里面，我们看到哥林多前书、罗马书等等等等，我们念得出来什么以弗所书，这些都什么？都是我们看到使徒保罗写给当时教会的信，而且我们通常称这些信叫什么信？回信。什么叫回信？就是告诉他们有一些你们现在所面对的问题，或者要处理解决的问题。所以圣经好像一面镜子，或者那些书信是回信的时候，告诉我们一件很重要的事，就是圣经所写的，往往就是当时的基督徒或当时的信徒生命当中所面对的。那在箴言一样，箴言在这里说：“我儿要将你的心归我，你的眼目也要喜悦我的道路。”在这句话的背后，就是在当时很多神所造的百姓，神所拣选的人，没有将他的心归向他，没有将他们的眼目喜悦上帝的道路，他们把上帝的道路视作是痛苦的，是难过的。所以弟兄姐妹，神的道路是扎心的。我常喜欢举德瑞莎修女的例子。德瑞莎修女她过世之前她为自己她的生活非常的艰苦，那她的房间里面空空的，几乎什么都没有那她所有的就是在夏天的时候凉被，
在冬天的时候是比较厚的被子。那后来因为他年纪比较大的时候，那为了真的要照顾他，有给他一个电暖被之外，这个是他的，然后几套换洗的衣服。那德瑞莎修女他在讲爱的时候，怎么样将耶稣基督爱他的心爱别人的时候，他说了一句话，他说爱要爱直到成伤。什么叫爱直到成伤？爱直到成伤就是说如果今天我有东西吃了呢，结果我已经7分饱、8分饱、9分饱，我还有很多东西，结果看到有人在那边眼巴巴看着我吃山珍海味，我说好，分给你，这叫什么？施舍，这个叫同情。那什么叫爱直到成伤？就是你吃了一个面包，当你饿了2-3天，你要吃的时候，突然发现旁边有人感觉起来比你更饿，比你更需要这个面包。然后呢，这个面包，然后你心里一定会有个想法，如果你是一个信基督的人，你一定有怜悯的心，我要分享给他。如果你要分享给他，你要示范给他的时候，如果他突然讲一句话，先生谢谢你，可是我家里或小姐谢谢你，可是我家里还有3个小孩这也不是我要吃的，我想把这个面包你可不可以给我，要回去给3个小孩吃。好，在这个当下，德瑞莎修女说，爱直到成伤，就是你愿意为耶稣基督给予别人的东西，若是你多出来的，这叫同情和施舍。可不给人，当然是可以给人，但真正要体贴耶稣的心意，并不是将你多出来多余的东西给人，而是将你真心的、你视为珍贵的东西，你愿意去给别人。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愿意用时间，我们愿意用金钱，我们愿意用祷告来服侍别人我们祷告也可以有时候说，上帝我祷告，我现在1个小时、2个小时祷告，上帝，我都为别人祷告呢可是我这2个小时祷告，那有时候你会不会挣扎，要不要为自己在神的面前多祷告一点？但是有时候，当你真的看到别人的需要而为他祷告的时候，其实祷告也好，然后捐助别人也好，或者花时间陪伴别人的生命也好，这有时候在我们生命的当中是一种我们觉得珍贵，但愿意为耶稣拿出来的。所以在这里，真正的信心告诉我们说，是扎于心。所以我们有信心的这样的一个信心，是我们真正的知道说，原来这条盼望之路，这条胜过死亡的道路，是跟我们原来想要安逸、想要被这个世界吸引的心是完全不同的。那第3个，信心信心跟神的话语是有相当的关系。信心跟神的话语有相当的关系。我们看到刚所读的经文里面，罗马书10章17节说，可见信道是从听道来的，听道是从基督的话来的。对，所以在这里，我们在讲信心的主题，我们在讲要怎么样过上帝所喜悦的生活的时候，就是要从我们听到上帝的话语。但是上帝的话语里面的什么呢？就是有关于耶稣基督，有关于耶稣基督，他成为一个人，他的一生如何遵行天父上帝的旨意。他告诉了我们一件事，虽然难行，虽然不容易，但是我们做得到，因为耶稣基督在这个当中，他没有用任何的魔法，他是用他的生命去实践神在他一生当中的旨意。所以弟兄姐妹，有没有这个信心走耶稣的脚步？我们会说，不会这是耶稣不是我们不要忘记，圣经告诉我们，耶稣给门徒和信他人的鼓励是，将来你们要做的事比他做的更大。弟兄姐妹，我们牧师曾经举过一个例子耶稣那时候3000人、5000人讲道给他们听他要怎么讲？
第一个一定要秩序非常好，5000个人你这样讲到好，那第二个他一定要利用地形要很安静，要利用地形。那真的后面说听不到的时候，搞不好耶稣每讲一句话，5000个人、3000个人，他可能手都要这样来讲话，为什么？因为太多人了。可是我们现在你看看，我们有音响，我们有电视的转播，我们看格里汉牧师，看很多的布道家，他一次的讲到几万人在听，所以在这个当中，我们要知道我们的信心。这里说，可见信道从听道来，听道从基督的话来。若我们看到、相信，我们知道，相信基督他一生所走的路，就是真真实实我们可以走的路的时候，我们就有这样的信心了。所以这个信心就源自于耶稣基督。最后一个，那产生信心，除了恩典，在神的恩典里面，耶稣基督的死复活有永生的盼望。这个是我们所知道的恩典之外，我们要什么呢？这个东西是神的恩典不够吗？不是，是原来我们要注意，在完全人当中，我们也讲的意思就是说，除了这个之外，这个东西也很重要。所以也讲智慧，但不是这世上的智慧，也不是这世上有权有位要将败坏之人的将要败坏之人的智慧。这里所讲的一个意思就是说，其实要得到恩典当中的信心，是需要有智慧去选择的。如果今天我们是从世上的智慧，从这些成功的标准，从这些世人的眼光当中，我们绝对不会去选择从天上而来的东西，因为所有的判断的价值标准都在这边。用一个最简单的道理，如果我们去中国一些比较偏远的部落，或者国外一些比较原住民的部落，我们会发现一件事，就是说有的部落它因为食物来源的匮乏，所以它喜欢抓什么？抓蝗虫、蜜蜂，还有一些昆虫当什么食物？有的是煮汤，有的是油炸。好，那我要讲的是说，你去的时候，你看到那些东西，你吃得下去吗？你不敢吃，为什么？因为你原来那是脏的，那是可怕的，这种东西怎么可以吃？你心目中的美味是鸡腿，是猪肉，是生鱼片，是什么什么？这就是我在讲这一个经文里面要让大家来思考的是：若你没有从天上而来的智慧，你不会去选择属于天上的东西，属于天上的信心。你是用世人的标准，你是用这个世上给你建造生命当中的价值观去做选择的。所以回到这句话，产生信心，除了神要给我们的恩典，求神给我们有属天的智慧，让我们知道要去选择。好，那我们来看。那我们说信心是神的恩典，为什么我们如此说呢？先来看以弗所书2章8到9节的经文。经文说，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也是因着信。这并不是出于自己，乃是神所赐的，也不是出于行为，免得有人自夸。这里所讲的就是说，我们得救，这是神的恩典，也是因着我们相信耶稣基督战胜死亡，赐下永生盼望。这不是出于自己，乃是因为神所赐。相信那个不是靠我自己的意志或我自己想通，若没有圣灵的领导，没有神，不可能。第二次是当我要成为牧师受呼召的时候，在当下手要举起来的时候，这手举起来就是一辈子的事情。这个最初的感动，这个绝对不是不是我自己在这时候去选择说，这个比较好这个比较不好，不是，而是在这个当下是真的相信神有这样的带领，神有这样的安排。那第二个使徒行传第9章
章哈，因为它的经文比较长哈，那我没有在这边放上去哈，那我在这边想一想，就是说在第9章的当中，他有讲到一件事，这件事就是说神给人的恩典是一种不可抗拒的恩典。如果你知道《使徒行传》第9章是谁，扫罗就是后来的保罗。扫罗当时他是破坏基督徒，他是让这些的基督徒每一个被抓，他觉得好高兴，因为他是犹太教的一个信徒哈。但是连扫罗这样，他之后他说：“我是罪魁中的罪魁，我是根本不能承受这种恩典的人。我不是从小就基督徒了，我还破坏基督徒，还有人因着我的破坏而死亡的。上帝既然拣选他，所以使徒行传告诉我们一件事情：若不是神的恩典，什么是神的恩典？这是不可抗拒的恩典。在这里告诉我们一件事，就是说这样完完全全是来自神。所以弟兄姐妹，全然的恩典，为什么刚刚前言的部分和现在我们的经文当中，或牧师在今天讲到信心的时候，一而再再而三告诉大家说，你的心里千万不能有0.0001% 的说，这个信心是我选择要有信心或不要有信心。其实这个一个很要紧的就是说，因为这关乎全然的恩典，这关乎我们能不能过一个信心的生活。如果今天信心是你可以选择的，牧师讲过，我在神学院短宣的时候，跟一个学姐，每次经过一个庙的时候，她就这个样子，她口中念念有词。我说怎么了？没有，我觉得这属灵的氛围很奇怪，我觉得在这个属灵的空气很不好。在这个部分我觉得 OK， 为什么？因为这个 OK 是因为他的身体每一个人不同的恩赐，他的感受是比较大、比较深的。可是我们在那短些1个礼拜，他每次经过到那边的时候，我会觉得我的感觉是说，我知道你有这种的感受，可是我却看不到你有平安和喜乐。让我的感觉是，耶稣到这边，耶稣就想了，耶稣到这边好像你就没有力量了，你就没有力量了。但是呢，真正那死人复活，给我们永生盼望，给我们相信。给我们生命当中，不管遇到任何事，都会跟我们同在的神，这样的一个信心应该是不变的，应该是不变的。所以全然的恩典，就是我们知道，原来这所有的是神白白的赏赐，不是我们做什么来换取。最后的时候，我们要来看，那圣经的里面有当然有很多地方，但是今天牧师所要讲的部分，我们要来学习信心的功课。第一个就是亚伯拉罕的信心，在罗马书4章18节和希伯来书11章第1节，我们来看一下。罗马书4章18节说，亚伯拉罕在无可指望的时候，因信仍有指望，就得以做多国的父，正如先前所说，你的后裔将要如此。这是亚伯拉罕的信心。刚牧师前面有说，信心不是一个学习而能够得来的东西，但是请注意，信心是我们要学习全然相信的东西，听得懂吗？信心不是我们学习之后能够得到的东西，但是信心却是我们要全然相信，它是神所赐给我们不改变的东西，为的是透过信心，我们能够寻找到它。亚伯拉罕，我们来看这个人，他被神呼召离开本族本家的时候，真的就这样离开耶！多有信心啊，是吗？不是。当神说我要赐给你孩子如同海边的沙，天上的星星，然后说你的太太要怀孕生子的时候，他的太太怎么样？嬉笑说：怎么可能？我已经老爸了，如何来生猪？怎么可能？你看
没有信心。那亚伯拉罕到了埃及法老王的时候，他跟他太太讲什么？不要说你是我太太，要说你是我的妹子，不然恐怕别人取了我的性命。所以我们看到亚伯拉罕他在一生的当中，他刚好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他好像是让我们看到他信心有高有低，有高有低，好像他在那边学习如何依靠神啊。可是我们却看到人会变，神不会变。神从刚开始给他的应许，到后来的时候，神所说的话从来就没有改变过。所以亚伯拉罕在这里说无可指责的时候，因信仍有指望啊。那希伯来书1章1节说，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定，未见之事的确据。就是看得到的，看不到的。或者以往过去，希伯来书另外一个地方说，他们的见证如同云彩一般，围绕着我们。好，所以我们就要知道说，这个信心的功课呢，你如果全然的去依靠的时候，你可以学跟亚伯拉罕一样，一辈子这样去，或者你从现在你就愿意说，神啊，我有全然的信心，你所赐我有全然的信心，而这全然的信心就是相信你所赐的这个信心是不会随着我们自己高高低低。好，第二个约翰一书5章4到5节教导我们看。因为凡从神生的，就胜过世界；使我们胜了世界，就是我们的信心。胜过世界是谁呢？不是那信耶稣的，信耶稣是神的儿子吗？弟兄姐妹，结论在这边。信不信我们的耶稣是最大的？相不相信面对所有一切问题的时候，他都能够去处理和解决？所以曾经有人说，当你把你的眼目放在问题的时候，问题上一直专注在问题上的时候，你的神变小了。但是你把你的眼目放在耶稣身上的时候，是你的问题变小。你放在问题上，是你的耶稣变小。你放在耶稣身上的时候，在他没有能成的事，所以这些问题自然就变小。那在最后的时候，牧师要来这边来问大家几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的信心，像刚刚所讲的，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是不是好像真的如同刚刚所说的，有经历过有高有低的阶段？那如果有，牧师要告诉你一件事情，就是说，神给我们的，他的应许绝不失误，他给我们的应许也从不改变。所以你要胜过像刚刚这句话说，这里所说的那我们胜了世界的，就是我们的信心。这个世界无所不用其极的要来打击我们，要来告诉我们一件事，说你的神不够大；要来告诉我们一件事，说你的神不听你的呼求；要来告诉我们说你的神在你现实的生活当中是分开的，神跟信仰的生活是完全没有关系的。我们很多的基督徒真的是活在这样的一个日子当中，好像有一句话，我还是期待大家可以去听到这句话的时候，可以去修正一下。像有些人他很渴慕的时候，他会说什么？他说：“哇，礼拜天又到了，我好希望那个礼拜天到了，明天就礼拜天，我好希望我到教会去跟神见面，再一次的充电。”然后到目前为止，我觉得都 OK 都好的。那有时候大家会说，你都不知道，我到礼拜4、礼拜5、礼拜6的时候，我就觉得整个人都没电了。各位弟兄姐妹，请今天聚会回去的时候，把一个东西带走。他不是东西的把耶稣带走。
把耶稣带走，不是礼拜天才来教会充电。耶稣随时听我们的祷告，随时在我们生命的当中要成为最大的帮助。弟兄姐妹，我们的信仰与我们的生活是连接在一起的。我们的信仰并不是鸦片，并不是礼拜六、礼拜天来到教会之后，然后透过敬拜赞美，透过牧师讲道，透过有翻几次圣经之后，觉得有信心，结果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被这个世界打击以后，就没有信心了，就没电了。某个程度，他说越没电。这句话，我相信他的背景是在于，如果他每天有个灵修的生活，他是每天在操练；如果每天没有灵修的生活，真的你礼拜天来教会就是充一次电但是你要经历的礼拜，面对这越来越扭曲或末世的时候，真的是不够。所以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知道说，我们不能满足于得救的信心。不是只有说我们有得救有这样信心，我们要知道这个经文告诉我们怎么样胜过这个世界。我们不单单是充饱电，而且我们的电量是我们带出去的时候，也能够让别人的生命是充电，是充电。愿今天我们看到上帝的话语，让我们再一次得到安慰得到这样的希望，说神给我们的信心是不改变的那我们看周报的最后一页这是第8页第8页是不是我有写一个什么是那个信心好，那我刚刚周报那里面好像被吃过去我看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很有名的牧师施杜真他写的这一段短篇，他说信心如渠沟渠的渠，信心如渠，恩典如泉源，神慈爱的水经过信心的沟渠，就会使干渴的人得以复苏。所以我们看信心的时候不要高看信心以致认为它比上帝恩典中所蕴藏一切的祝福更大。不要以你的信心道出你的基督来，也不要把你的信心看作是救恩的独立泉源。所以信心所有的来源就在耶稣基督。我们的生命在于仰望耶稣，而不在于指望我们无有根据的信心。虽然我有信心能够成就一切，但能力不在于我们的信心，而是在于信心的源头，就是上帝那里。好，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上帝，谢谢你在我们过去的生活当中不断经历你的同在，也让我们在学习全然相信这件事上，让我们有所长进。主啊，让我们不再受到这个世界的左右，或者心中那不属于那你所不喜悦的声音，让我们在面对生活的挑战的时候，我们不会时而忧愁，我们不会时而喜乐，让我们知道所有的一切你都掌权，你已经胜过这个世界。让我们这个信心不是我们嘴里说有信心就能够自我暗示成为一个有信心的基督徒，而是我们非常清楚知道我们的生命当中所产生的信心，面对挑战的信心，面对困境的信心，面对走投无路时候的信心，是看到耶稣基督他战胜死亡，他从死里复活，他应许永生盼望，是这样的信心。愿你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生命能够与耶稣基督更加的紧密的连接，让我们看到这恩典不断的就从源头涌流下来，通过这信心的工具，让我们的生命再一次丰丰富富的与你连接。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那这时候我们一起来唱回应的诗歌，圣诗第55首，我们一起起立来唱这一首。
回应的诗歌花信关联手配。